慢阻肺3分治7分养，每天10分钟排痰法。慢阻肺最痛苦的不是喘，而是那口粘痰呐堵在气管里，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，憋得脸通红。中医看慢阻肺，重在健脾，因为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痰多根源就在脾湿。今天教大家一个运脾排痰操。第一步，通心掌叩背，家人帮忙从下往上，从外向内，有节奏的叩拍背部，松动痰液。记住，千万别用实心掌拍，会疼。第二步，按揉丰隆穴，在小腿外侧外膝眼和外踝尖连线的中点，这是中医化痰的第一要穴。每天按揉5分钟，感觉酸麻胀痛就对了，专门化掉那些黏腻的黄痰白痰。第三步，腹式呼吸，吸气时鼓肚子，呼气时收肚子，拉长呼气的时间，这叫做练气，能够增加你的呼吸深度，把肺底部的浊气排空。管住嘴，迈开腿，不如每天按按腿，坚持1个月，看看早上起来那口痰是不是好吐多了。